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议员。刚刚更新结束了。说实话的，这一次更新其实没有什么东西好讲的，主要就是讲联盟收取礼物那边吧，就比较快一点。在还没有更新之前呢，是必须要一个一个慢慢去领取的。但是在更新之后，你就可以一键领取10个箱子。那跟万龙觉醒有没有差别，我就不清楚。至于速度有没有比较快呢？是有快那么一点点，但是跟我想象中的还是有点出入，因为它这个动画还是一个一个慢慢开启，只是手指点的时候不需要这么辛苦了。接下来就是今天影片的重点，偃月阵也是出现在游戏之中了。这个阵型是专门给步兵重击伤害统帅使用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专属铭文还有专精铭文的提升。首先是古籍，这个是我们统帅左上角的那个部分，如果 KVK 胜利的话就可以拿到这个专属铭文。我们先看一下专精铭文，造成重击伤害时命中的部队防御力降低 20%， 持续2秒，该效果在1秒内能够多次触发，最多触发3次，冷却时间5秒。这一专属铭文，部队会获得 5% 的重击伤害增幅，造成重击伤害时，使命中部队受到重击伤害提升 20%， 持续3秒。该效果可以在1秒内多次触发，最多触发5次，触发后冷却5秒。它这边的铭文设计呢，就有一点像亚瑟王的觉醒技能，可以多次触发。虽然亚瑟王它是没有限制次数还有时间，但是在第2次触发的时候都会降低 50%。然而这里的铭文就是有限制次数还有冷却时间。那这2个铭文里面呢，虽然2个都不错了，当然专属铭文会比较好一点，然后专精铭文这边有降低对方的防御力。那其实在这个阵型的另外一个部位呢，也是可以无视对方的防御力的。所以不一定要拿到这个部位的专精铭文，而且专属铭文它给的时间会比较多，触发的次数也比较多。除了原本部队会获得 5% 的重击伤害提升之外，造成重击伤害时使命中部队，这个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刘彻还有新的白起他们都是有 AOE 的。顾名思义，那些被打到的部队，他们受到的重击伤害就会额外提升 20%， 并且是持续3秒的时间。如果你的队伍是重击搭配重击伤害的统帅的话，那你这个铭文是肯定可以提升到他们的技能的。那比较起拱形阵，拱形阵的这个部位它是普通攻击伤害提升 3.5%， 而且它又要扣你的100点怒气才可以打出提升 70% 的基础伤害。对比这2个阵型的同一个部位，肯定偃月阵的会比较好一点，对于重击伤害统帅来说，并且触发的条件也没有这么难，拱形阵还有 10% 的概率，这个只是要造成重击伤害的时候就可以提升了。况且现在重击伤害统帅呢，大多数都是有额外的重击伤害，不是只有主动技能而已，被动技能也是有的，所以要触发的话其实还蛮容易的。接下来下一个部位，这个部位是在右上角的位置。专精铭文会获得 2% 的重击伤害增幅，造成重击伤害之后有 50% 的概率使自身部队在接下来的3秒内怒气恢复速度提升 20%， 冷却时间10秒。这专属铭文获得 5% 的重击伤害增幅，造成重击伤害时有 75% 的概率使该次伤害无视目标 50% 的防御力。这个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讲的，它另外一个专属也是可以直接无视对方的防御力。该效果可以在1秒内多次触发，最多触发5次，触发后冷却时间10秒。若该次重击伤害只触发了1次效果，则额外为自身部队增加100点怒气。那你们可以看到这边专精跟专属铭文的差距还蛮大的，一个是恢复怒气速度提升 20%， 另外一个是直接提升了100点的怒气。那 5% 的重击伤害增幅，这个是固定数值，这个就不看了。那造成重击伤害时也是跟我刚刚所讲的一样，只要打出重击伤害，不管是主动技能还是被动技能都会触发，而且这个概率也是离谱的高，有 75%。无视对方 50% 的防御力就算了，而且它还可以多次触发。那次数也是跟刚刚的专属铭文差不多，最多5次，但是冷却时间需要10秒，那也算正常啊，毕竟是无视目标部队 50% 的防御力。对比起拱形阵的话，拱形阵是 3.5% 的普通攻击伤害增幅，然后有基础攻击 10% 的概率，造成普通攻击伤害提升 20%， 造成的技能伤害下降 10%， 持续时间3秒。那么因为拱形阵它是打白字的关系啊，所以它这边提升没有这么多，也算是正常的 3.5。不过拱形阵它这里的提升都是在提升伤害，反而偃月阵这边是无视对方的防御力，然后利用这里的铭文提升自己的重击伤害，再打出更高的伤害。因为你们可以看到这边也是说要造成重击伤害时，也就是说是跟刚刚的专属铭文同时间触发的，只不过这个铭文呢它是要指定目标了，而不是说击中重击伤害的部队都会有这个效果。
但如果只是打一个目标而已的话，那确实这个铭文跟刚刚的那个铭文配合之下，可以让你的目标阵亡的更快，受到的重击伤害也会提升的比较多。下一个部位是在统帅的右下角，那专精铭文是获得 4% 的连击伤害抗性。那这个铭文也是直接坦白跟大家讲了，我就是为了要防止连击伤害的。那假设说你们用偃月阵来做驻防的话，那这个铭文就可以用到了。这一专属铭文，部队获得 5% 的连击伤害抗性提升了 1%， 造成重击伤害之后，使自身部队在接下来3秒内受到的所有伤害降低 10%， 冷却时间5秒。它这个部位的铭文呢，就比较适合重击伤害的驻防统帅。那当然也不一定要用于在驻防啦，毕竟现在野战呢也是有不少人用亚瑟，亚瑟也是有 AOE 的，也就是说你的部队其实被连击伤害打到的可能性也是蛮高。那么这个铭文就可以发挥到作用了。这些拱形阵的话就是 5% 的技能伤害抗性，但是拱形阵也是在持续的增加自己的伤害，就是让对方的兵力下降 20% 之后，自身造成的普通攻击伤害提升 3%， 最多提升 12%。 然而偃月阵呢是让自己受到的伤害降低 10%， 一个是在防守，一个是在增加伤害。最后一个部位是在统帅的左下角，那专精铭文是部队获得 4% 的重击伤害增幅。至于专属铭文的话，就是提升 10% 的重击伤害增幅。那当然啦，如果可以拿专属的话是会更好，它这边提升又增加了 6%。对比起拱形阵的话，拱形阵就是提升 8% 的普通攻击伤害增幅。那么还是一样，因为拱形阵是打白字，所以它那边提升比较少，算是比较正常了。所以这边这么多的铭文比较起来呢，其实比较强的还是在左上角的那个位置，其次是右上角。那下面那两个对我来讲是差不多，如果真的要选的话，我会选择左下角优先。那其实如果你们想要拿到左上角那个位置呢，也是蛮简单的，现在蛮多玩家都已经有这个部位的专属铭文，直接你们转换过去就可以了。反正我觉得大多数玩家比较少右上角的那个位置，那策划他故意设计在左上角那个位置，是不是让玩家有一种错觉说，哦，我很容易拿到这个部位，可能打完 KVK 之后就可以拿到这个部位的专属铭文了，又或者是可以促使一些玩家去用转换时转换成这个部位呢？毕竟大多数玩家都已经拥有这个部位了吧。那么偃月阵对比起拱形阵的话，哪一个会比较好一点？那说实话，我会选择偃月阵会比较多，除非你是真的一直断怒气没有办法打出重击伤害，你只能一直拉扯打出白字的话，那拱形阵会比较适合你。但如果根据统帅的技能要配合的话，其实偃月阵会比较适合重击伤害的统帅。至于各位对于偃月阵的专属还有专精铭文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